这会儿给包子打包子吃。我给你包的肉馅大包子特别实惠。在农村吃大包子，有一种说法就是吃的多赚的多，吃大包子是金元宝嘛。哎，花儿，你给他们结婚时要多少钱？要了28000。哎，那你那不比俺还多？啊，那你多花钱的呀？结婚咱花了也就10000来。那10000块钱不多少弄了？我跟你说，佳韵，你赔了，就是被你糊弄了。俺是说农村媳妇好啊。俺也是农村媳妇。你看我对她多好，她连房袜子都。也不生，也不是说。没吃生，还没吃饭吃，还没生孩子，我。雅韵，我大伯，说句实话，你上当了，我跟你说。俺桌子没上当。一万桌子把你买家去了，哎呀。哎呀，我桌子不给钱我也免给你。哎呦，小龙这么说的，哪里有那么多内的？俺也是龙哥对我挺好的，我跟你说。
我是个人，是你。每个月都是发，一盘红米，两全其美，丹阳开泰，自己发财，五谷丰登，九六大运，七星高照，八方来财，九族登科，四全四美。哦，这四全还够的，安逸了。看我今天都吃多少？吃多少，多少，很吃。哎，好嘞。老祖宗留下一句话，哎，这怎么拿房啊？怎么拿房？你分的房，这个还有房啊？哎，分的房就是在表姐家，分没拿到。哦，不能再睡了。哎，对，不能那个对着房。你看啊，我们这边睡觉，就说放这个比较时候，也有说法，说必须全部一面一头走，然后不能这样。观向太平，向太平，国强民财富，民富国安定。大河涨水小河满，主人栽树树成林。